今天是2020年10月6日，十月第一个要顺日，意义非凡的一天。今天送你顺要收，收下这个月都会顺。收到的朋友有福气了，看到的朋友太幸运了。亲爱的朋友，十月你要顺吗？当然是要顺啊。要顺就把这条简讯看完，要顺就把这条简讯收藏，要顺就把这条简讯分享。今天送你顺心顺意，这个月都要你顺风顺水。今天大吉大利要顺日，马上送你六个顺。事业顺，业绩骄人，爱情顺，牵手家人，生活顺，做个牛人，友情顺，相伴贵人，朱门顺，总遇好人，财运顺，加薪喜人。要顺日不让你顺，让谁顺？顺心随风跟你走，顺利半月在你手，顺意静静藏心头，顺风顺水经常有，顺当随你四处游，人生快乐都顺溜。十月要顺日，再祝你六六大顺。一祝工作事业顺，二祝幸福家庭顺，三祝成绩学业顺，四祝家薪财运顺，五祝身体健康顺，六祝和睦邻里顺。不管面对谁要说顺口的话，不管向哪去要走顺溜的路，不管做什么要干顺当的事，不管情绪如何要做顺心的人。愿你顺手牵羊把快乐捡，顺藤摸瓜把好运抓，顺风顺水笑哈哈，顺便把幸福也带回家。十月六号大顺日，送你万事顺利，祝你财顺金银珠宝一筐筐，前缘银缘无尽享，命顺吉祥如意，日子旺大吉大利岁月长，体顺平安长久身强壮，福寿无边保安康，运顺好事美事皆成双，幸福美满福运躺，一帆风顺春日吉，二龙腾飞夏日去，三言两语福花旗，四季平安祥雨去，五彩生活甜如蜜，六六大顺事业喜，祝你万事顺心夏日里，事业财顺，生活兴顺，恋爱情顺，亲朋友顺，子女孝顺，在外路顺，在家和顺。愿你一顺百顺，事事都顺。源自符号欧，源自符号147369，一步一步往前走，九九归一跟我走，带给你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面玲珑，还有爱你到九九。大顺日送你六声祝福，一声祝福祝你健康，二声祝福祝你平安，三声祝福祝你快乐，四声祝福祝你美满，五声祝福祝你成功，六声祝福祝你幸福。许一个美好的心愿，祝你快乐连连，送一份美妙的感觉，祝你万事圆圆，发一条短短的信息，祝你心顺甜甜。十月六号，十月第一顺，祝你工作顺顺利利，出入平平安安，家庭和和睦睦，天天开开心心，月月奖金多多，年年业绩高高，事事幸福安康。十月六日大顺日，在这个溜溜的日子，祝你心情美得爽溜溜，烦恼跑得光溜溜，爱情偶尔酸溜溜，好运多得滴溜溜，道路平得滑溜溜，日子过得顺溜溜，总之就是要祝你一切顺溜。今天生活顺着你，爱情顺着你，事业顺着你，万事都顺着你。今天家人顺着你，友人顺着你，爱人顺着你，人人都顺着你。六六大顺日，愿你事事顺。要顺日一帆风顺，送给看到的让你在十月顺风顺水，顺顺利利。要顺日送你家和万事兴，祝愿你和你的家人幸福安康。我把最深的问候给你，我把最甜的祝福给你，愿你要顺日六六大顺，心到想到得到，福到运到财到，